大家好，歡迎收睇加拿大中文電視台粵語新聞，我係歐陽琪琪。今日係11月6號星期四，下面一齊嚟關注今日嘅詳細內容。加拿大溫哥華公園局就市長沈冠健提出2026年零增稅方案，向市府提交正式回應。該方案已經喺上月獲得市議會通過，要求明年地稅凍結，令市府整體營運預算需要削減1億2千萬元。溫哥華市議會提出民情，決定凍結2026年地稅增長，老百姓歡迎，但公園局表達反對立場，稱世界盃即將舉行，屆時經費不足，服務低落，恐怕城市將一團糟亂。上個月，市議會批准咗市長沈冠健提出嘅零增稅動議，凍結明年所有地稅嘅增長。根據該動議，預計市政府嘅營運預算將會減少1億2千萬元。公園局表示，其中1500萬元將會由其負責。公園局喺俾市政府嘅書面回應，批評凍結地稅增長決定，稱2025年其營運預算佔市政府預算嘅7.9%，但而家卻被要求承擔目標削減額嘅12.5%。公園局委員巴斯蒂奧曼斯基表示，如果委員會真係會進行如此大規模嘅削減，意味住好多廣受歡迎嘅活動可能不得不取消。佢表示，按照目前嘅削減速度，社區中心或公共游泳池嘅開放時間可能會縮短，甚至徹底關閉。公園開發項目將會被取消，城市煙火表演、日落交響樂、北極熊冬泳等活動亦都將不復存在。公園局要求市議會給予公園局更適度、更符合比例嘅削減份額。與此同時，市長沈冠健一直致力於解散溫哥華公園局。2023年12月，市議會通過一項動議，請求省政府協助將公園局嘅職責移交俾市議會。上個月，省政府稱要修改溫哥華憲法，以實現呢個目標，必須通過全市公投，獲得選民支持。下星期多倫多溫度將降至零下，好快就迎嚟今年冬天嘅第一場降雪。多倫多市府近日表示，雖然有獨立評估建議投入高達1億3千萬加元改善冬季除雪作業，但目前市府財政預算無法承擔相關成本。鑑於多倫多嘅氣候並非每年冬季都會出現需要全面除雪嘅暴雪，因此並唔建議採用高成本除雪模式。相反，現有嘅冬季維護合約仍然將利用現有嘅資源，包括承包及內部團隊分派，配合現有嘅改善措施以及臨時嘅增換資源，提升作業效率以及準備度。事務總監建議成立冬季及季節性服務部門，初步需要增聘18名人手，其中10個新職位以及8個現有職位重新分配。預計額外開支大約130萬加元，將納入到2026年度嘅預算審議。多倫多市府自夏季起已經新增25部除雪裝備，包括6部前置鏟車、5部行人道除雪車、12部吹雪機以及2部雪融化機。市長周志偉表示，現有系統未能滿足市民需求，過往市府報告同街上實際情況不符。佢表示，市府已着手重大改革，今冬將會實施新措施，並規劃長遠改進。目前面臨嘅問題就係資金預算不足。提到落雪，對於司機嚟講，自然要考慮嘅係換雪胎，但係隨住通脹以及關稅嘅上升，今年冬季購買新輪胎嘅車主恐怕要俾更多嘅錢。從亞洲、歐洲以及美國進口嘅輪胎以及原材料，或需要繳交額外關稅，而本地生產商亦都面臨經營成本上漲壓力。有輪胎店主表示，今年輪胎價格平均上漲大約5%，並提醒當氣溫降至攝氏7度嘅時候，就應該更換冬季輪胎。而目前各輪胎店已經開始繁忙，越早更換越好。有關調查顯示，儘管84%嘅受訪者認為冬季胎曾經幫助避免交通意外，但仍然有32%表示因經濟壓力減少購買意願。
有店主就提醒，如果需要購買或者更換輪胎，切勿等到下雪之後先行動，否則將要面臨漫長等待。國際方面嘅消息，中美元首峰會之後，貿易戰暫時緩和。中國方面宣布，自11月10號13:01起，喺1年內繼續暫停實施對美加徵24%嘅關稅，但保留10%嘅關稅稅率。中國國務院關稅稅則委員會近日發布公告，調整對原產於美國嘅進口商品加徵關稅措施。公告稱，為落實中美經貿磋商達成嘅成果共識，根據《中華人民共和國關稅法》等法律法規以及國際法基本原則，自11月10號下午1:01起，調整國務院關稅稅則委員會關於對原產於美國嘅進口商品加徵關稅嘅公告規定嘅加徵關稅措施，喺1年內繼續暫停實施24%嘅對美加徵關稅稅率，保留10%嘅對美加徵關稅稅率。同時，中國又停止對美國雞肉以及小麥等農產品加徵嘅關稅。美國總統特朗普亦都簽署一項命令，正式將因芬太尼問題對中國輸美商品徵收嘅關稅降至10%。白宮嘅呢一個政令亦將喺11月10號正式生效。美國總統特朗普喺第2任期大舉動用關稅政策，短短9個月內對多國嘅商品徵高額關稅，引發廣泛嘅爭議。美國聯邦最高法院近日就此是否違憲舉行口頭辯論，多名保守黨派以及自由派大法官罕見地同聲發出質疑，總統是否有權單方面設定關稅。辯論焦點圍繞1977年國際緊急經濟權力法。特朗普律師團隊主張，該法賦予總統喺國家緊急狀況下徵收關稅嘅權力，但多名法官指出，憲法明確規定徵稅同設定關稅屬國會職權，總統無權單方面更改。特朗普自今年2月起援助該法，對中國、墨西哥同加拿大商品加徵關稅，聲稱呢啲國家嘅毒品走私構成國家緊急情況。4月，佢再度援引該法案，宣布對幾乎全球各國商品徵收10%到50%嘅互惠關稅，聲稱美國貿易逆差係異常而危險嘅威脅。辯論中，法官們亦都關注，如果法院最終推翻特朗普嘅關稅政策，應該如何退還企業已繳交嘅關稅。截至9月底，相關關稅收入達到900億美元。大約佔今年美國關稅總收入嘅一半。如果需要退款，退款程序會極為複雜。此案唔單止有關特朗普嘅經濟政策命運，更可能改寫美國行政同立法權力喺貿易領域嘅邊界，被外界視為本屆最高法院最具政治與經濟影響力嘅判決之一。經中國國務院批准，2026年元旦、春節、清明節、中秋節同國慶節等放假調休日期獲得落實，其中農曆新年春節假期將連續9日，被稱為史上最長春節假期。近日，國務院辦公廳發布關於2026年部分節假日安排嘅通知，明確2026年春節假期將從2月15號臘月28持續至2月23號正月初7，一共9日。史上最長春節假期迅速點燃公眾嘅出遊熱情，文旅市場迎嚟新一輪嘅爆發式增長。據悉，通知發佈後唔到半小時，在線旅遊平台上，元旦以及春節假期嘅火車票、國際機票搜索量瞬間翻倍。春節假期出發嘅機票搜索量更係增長3倍，部分熱門嘅航線票價水漲船高。根據相關數據顯示，2026年春節假期機票預訂量較去年同期增長63%。國內熱門嘅目的地包括三亞、大理、哈爾濱、海口等。出境遊方面，東京、首爾、中國香港等地熱度飆升。業內人士預計，隨住假期安排優先同埋旅遊產品供給升級，2026年春節將會成為旅遊復甦新元年。
唔單止帶動交通、住宿、餐飲等關聯產業全面回暖，亦將會推動文旅融合邁向高質量發展新階段。今日嘅新聞已經報導完畢，再會。